2019年4月19日14点28分，联合报记者于恒及时报道马南昨遭强震落石集中。图：新城警分局提供分享。昨天花莲6.1级强震引发太鲁阁山区落石，当时正在绿水步道的马来西亚籍朱姓男子或国籍马姓女子分别遭砸伤，伤势较重的朱男一度失去呼吸心跳，经急救后恢复意识但尚未脱险，两人都还在加护病房观察。花莲慈济医院副院长陈培荣表示，朱男昨天送医时反应躁动，由于曾被落石压住一段时间，朱男两侧肋骨骨折，肺部有气血胸情形，急救过程中短暂失去呼吸心跳，经放置胸管约7分钟后恢复意识，昨晚他一度血压降低，医疗团队紧急采用低温疗法保护脑部，目前状况已趋稳定但尚未脱险。另马女伤势为左侧肋骨骨折、气胸、锁脸外伤及颜面骨折，到院后她意识清醒，生命征象稳定，将持续观察治疗。莱斯布洛克阿兹会。